怎奈何蓦然回首，你皱起眉头。怎盼那山遥梦西到梦遥知，星月君兮呀君不知。可是花生你别总砸了，像我这样做全家都爱吃。准备漂亮的花生，开水烫8秒，捞出沥干水分，加五香粉、鸡精，搅匀腌制20分钟。起锅烧盐，再放入提前准备好的4种调料，倒入花生米，中小火慢慢翻炒，盐会慢慢脱落，炒15分钟，盐变色，花生米脱水，花生米筛去多余的盐，装盘晾凉，咸香酥脆特别好吃。你学会了吗？